振诺和露露赖佩玲8号出席公益活动。平常喜欢动手做料理的王振诺，特别下厨给来帮忙站台的露露。现在要过年了，对，在家里面会帮忙爸妈煮年菜。我会看我妈做。所以你们家年菜是自己做啊？自己做啊，因为我爸都会指定要吃什么菜这样子。哇，妈妈真的是佛跳墙啊这种的，或者是一定要有鸡汤啊这一类的。你会送你父母红包吗？通常都是包3000以上。哦，对。我往年都送1万、2万，一人1万。可是我刚好因为今年存了很多，就是我很爱存钱，然后本来就是想要一年可以发一次很多红包，所以我想要包个给我爸爸妈妈各16万吧。超大方的露露，少女就是你啦！而面对即将来到的情人节，王振诺自曝一段过去被当工具人的超惨痛经验。我有一个我大学的同学，然后呢，因为我其实蛮会拍照的，手机这样拍，然后他就请我当他们的摄影师，然后还要帮他顾他的狗，所以我就是跟班，然后还帮忙开车。好，所以有多久没谈恋爱了？真有？大概2、3年。幸好今年的过年情人节都在一起，所以是跟妈妈过，就是家人一起。因为像我都会跟我妈收情人节饭，我有送过她巧克力，还有一些玫瑰花什么的。那你有送过女朋友的花吗？是这样吗？老实讲，有送过一次。你送那个多肉植物是不是？哦，对，就是可以摆很久的那种多肉植物，可是好像他觉得多肉植物。能够想到送多肉植物当礼物，也是够特别的啦。